前没上过，我不太确定。喜欢，能教到我们很多的知识和学习到很多的小游戏。喜欢，因为能交到很多好朋友。我喜欢上这个小学，因为在这里可以画画。感觉比我的幼儿园更大了，这里有自己桌椅。幼儿园是照顾儿童的，在小学里都成大学生了。上小学要写作业，也幼儿园不用写作业。我想说我很棒，我想对自己说我爱学习，我想对战来勇敢地保护同学。我的愿望是能早日当上班长，或者戴上红领巾。我想要当小组长。秘密，我希望能做一个学霸。我想学舞蹈，学画画，因为我很喜欢画画和舞蹈。今天上小学了，我很开心，我想成为第一批少先队员。